我们就赢了。有哦，他就一样割过去，已经坏了我的计划哎。没有那个。我原本的计划就是这边多一个陈建国，然后我们打烂对面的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原本是多个陈建国，然后陈建国1扛5，然后我们4个去绕背去打3打侧脑。啊，还要让高中生爆麦啊！哎呀，没差啊，至少这边没有一个爆麦仔啊。但有咳嗽。你咳什么？你那个哦，你确诊哦。他到底是在笑还是想咳嗽？啊，是又想笑又想咳嗽。他在讲吗？他讲话哦，他在讲话哦，对不起。他讲吗？没有，他讲吗？刘健，你在干嘛？刘健，刘继廷，刘婷，刘健廷。都讲话。你是那个，你是 David 的，是不是？含着。你是 David 的，哦，要拿那个。你是 David 的，帮我拿杯水。长着哦，你还能继续跑？我疯了。Lucy Lucy 靠背。等下陈建国直接骑了。Lucy 不要让我讲话。这好像是我当时的我哎。Lucy 好像看到了谁 ？OK， 3打完为负。中路有人。好啦，到侧脑开始。哎5、4、3、2、1。下哪里啊？全程盯着你啊，拜托。还有一只，不要看。哎，过去了，过点了。不是，哇，海敏。3、2、1。耶，感谢。就是有可以吞吗？有时候我们就这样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就这样。好喊。好。OK。哦。哦。这时候3、1。哎，你打到，真的你打到了。你打他的头，穿墙，靠背，好不好？干，你真的打到了。会吧？你知道我看到那个箭射出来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箭射，那个血箭射出来，我看到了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，他很惨，真的，他很惨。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哎，你们不要被侧脑哎，干，你被侧脑要笑你，我跟你讲。侧脑啊！哎呀 ，BM 你，我操！侧脑没了。哎，你打了多少？好，我打他，我没打到他，我没打到他。所以到底看到什么？我没有，那时候我看到那个箭射脑袋爆开的那个画面呢。OK。可是我看错，还是子弹裂开。随便啊，很裂开啊！我跟你说，那你当我眼瞎啊？顶裂啊，头顶裂开，头的顶裂开。来喽，再来一次，3、2、1。嗨。哦，高歌离席。不是，你怎么站在那里给他戳？哎，奇怪，那个我的剑嘞，被射掉。其实有时候我们要打他脚到。要理解什么时候该高歌离席，有时候对，就像现在这个时候就是我们5个被全就是出去飞枪，就是出去飞枪。好好笑呀！谢谢金灿的解说。呀，不是，我刚打侧，然后他还没打到哎。哎，等一下，不行，我有点奇怪哎，对面那个阵容是不是有点太强了？我总感觉陈建国过来才会有真正的平衡啊！我也这么觉得啊。对啊，我是弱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有3个银牌哎，都没有2个金牌哎。打上不对，我们有4个银牌，我们有4个银牌。我也是银牌啊！讲什么？你讲好像我不是银牌一样。你至少是黄金啊！天哪！
OK 特脑，哦，给陈国一发了，好爽啊！特脑啊哦，yeah， ，OK，开照，拜托，没事没事，稳住稳住稳住，加油！神射是把破下刘，健稳住，刘健，加油！ OK，回来，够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出去给他们一发，真的，相信我，关烟。三关关烟，啊！120哈勃，120哈勃，攻进去也行哦，真的假的？哈勃120，你左边，他拿枪，嘿嘿，你只是第一只手你只什么？你啊，我们怎么黄总借我那个黄总借我的冠军，我们怎么有人整场在咳嗽啊？都要确诊哦，刘继言，哪有？我没钱了，我哪有这我哭是不是啊？耶！我哪有确诊哦，刘继言，我耶，刘继言你确诊哦。只要装包啊！哎，迪亚哥交给你啦，你好闲哦，我发现。我挺闲的。哎呦，塞本在 AA 哦，塞本我哪有在正常一只可？二脑啊！鸡排，左边注意，啊，先记得打掉那个脑残。啊，我这样被打对吧？这是正常的吗？关了啊不，干，好淡。哇，我有人被侧脑嘞。那个木门一只，木门那个哈勃，哇，这种人拿枪啊，哇你嘞！木门黄香跟 C 我们家结束。好啦，嘿嘿，我是黄香，我们家，他打，这时候你 BM 他的时候到了，你那天摸到护卡没有？给他一发侧脑啊，黄总，他射了他，或者是侧脑他，黄总，台北快点，黄总，侧脑他。有时候我们要做好一点准备，像这样。然后这时候要讲，我跟你讲，他在 A 小盯着你。进走。哎，拿枪，真的相信我，拿枪啊！哎哦，BM 你啊，黄总，哇，超级舒泰。先针对他啦，先针对他啦。 OK。谁要下包？我有目标了，共同目标。我跟你讲，我拿大招开始射人，真的，我只要飙到他，我直接开始射他。人家国王有点惨，啊，没有，他只拿手枪啊。他只拿神射啊，所以很正常。那如可是他果他爆进去，可是他2枪都把我爆了，那是怎么办？你那天摸到护卡，我走错地方啦！ OK 打中我一枪哎他！们家有一只哦，他们家有一只哦。哦，一下，看多卡。等一下啊！好啦，我开飞机，飞机！我云端哎，那个后面点后一只，哎，怎么死了？我怎么知道怎么死？其实根据我的观念啦，这边没有意外的话，是不是一只啊？啊，哈勃被打到18。没有啊，陈国在 B 点，确定了。好啦，那你们去 A 啊。然后，哎，有人打侧我，有人侧挠我，我被侧倒了。哦，真真的假的？侧倒，他打嘞。 76三打，这边才拿这边，哦，那哇，80，完啦，高歌离席完了，啦！哦，走喽，高歌离席。哦，我没了。没料。那个什么，价哥有枪不是吗？哎呀，随便啦，这时候我哎，们就小心公安拖出来，哦，特脑啊！侧倒啊！特脑啊！哭啊！怎么陈建国会在对面啊？因为是我不知道啊，高敏生教那个啊，妈的，那个智障，
我打死高允生啊！我是不知道我未来的我会不会把这段剪进去啊，但算了吧。哎，不要录啊，我没钱呐，我没钱呐，录啊完蛋！没钱啦！如果我调位攻杀，这个给哎，拿知道你二零给我，还烂是不是啊？一口，我的计划泡汤啦。哎呀，算了啦，我操！反正也不会走这里啦，直接往左走 OK 的，我跟你讲。看走色，我穿死他了，三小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急，再见。来不及，他已经没了。等一下，反正走这边是200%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啦，就这样。OK， 头捣乱一下，然后回去。哎，屁股啊，屁股有人屁股。 115，屁股115，一枪死，多手一枪啊！哦，高歌离席，就像这样，这边会有一个，嘿嘿，然后再一个，然后 OK， 换个蛋，头换个蛋，侧倒，车脑，红色侧倒又没啊！哦，哎，跟你讲，又是1打1，我跟你讲，听我说，冷静，先冷静。我猜这里啊，其实我们可以这样子，我猜这里，我猜的，你看哦，还在左边。怎么说？哎，传过去。哎，来不及，对，好像哎呀，又被射倒了，又被射毛啦！又被射倒啦！不是你们死的太快啦，不是啊，我干掉一只啦。我也有，我有吃过一只啊！我把一只打到半残，哎，不对，是全残啊！我把你打死啊！我拿手枪把一只打全残啊！我这边我们这边有一个 COVID-19 啊，COVID-19 没办法那个啊，这个反应太慢了。没有啊，他导演对枪对到一半，那个头线直接歪掉，他会咳嗽。这样子吗？哎呀，我哎，我把半线打掉了，应该好啦，其实有一部分呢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我们要走这里。打掉了，半线打掉，我打掉了。等一下啊！我还穿哎，两只，黄香一只。还敢在那边给我偷摸摸？不是啊，就侧脑啊！摸的，他怎么在飞那么久？哇！短的结果，他拿刀就没料了。啊大招，哇！Apex 哎，我操！Apex，妈的嘞！有点憋呢。没事，莫忘初衷，我们为的是什么？参达侧脑啊！莫忘初衷。我又可以再拔一次了，是怎样啊？现在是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我又可以再拔一次大招啊？这有点奇怪，你知道吗？就问刘健，那反正中间一定在低点啦，我跟你讲。我们这边放好，这边放个心酸，然后这时候出去瞄一个高敏灯。哦，没有，丢出来了。好啦，跨博。干，先给我啊！哎，这脑有了。Okay, I don't want to move. 哎，想要哎，不是你他妈的！妈的嘞，怎么给我看右边啊？这两个是真的他妈的给狗干呢！那不会用哦，这个我不会用啊！啊，玩的没手感，我没手感，你跟我小，他妈的，你不要打出一个确诊的呢！打不错了。
不要打到一个除非你确诊，你不要打出确诊的呢。太久，人家确诊都比你强是怎样？太久没打特战了，干，跟你不错啊，不是，你知道，这不是救你了，这已经是事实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是事实，你真的。你真的不要打输了。我可能有后遗症吧。你后一个头，我后遗症，你后遗你妹啦，你梦遗啦。我的包怎么在我身上啊？哭是不是啊？什么这首歌？其实我没有绝肉者可以进场，你知道吗？当然是有啊，可是那只不适合进场啊。图太大了。好，我有大哦。其实有时候我们要选择一点不一样的方式，就像这样，走吧，刘健，走吧。哎干！走喽。哦，你可以走了。跟朋友说，哎，我拉了一个，对啊，其实有时候，然后我就死了。有时候我们选择是比较安全的地方啊。当时发闪。啊，屁眼自己看，我看点内。啊，这个也行啊。不要好了，不要这样摊好了，感觉这样摊有点危险。这边感觉有一只，在后面那个位置我要救大夫。要打欢迎开始，看牛了。有点困难呢。哦，他给我走射 ，OK， 没事，你就直接守好就对了。OK 好。哎呦，哦，你这个好，可以跑了。很有东西啊。哎靠！哎，不是哎呀，别就吵啦，差一点啊，慢慢跑啊，没事，赢个游戏。莫名其妙打死高远真啊，算大的。我掏出这一把不知道为什么亮着，对，是这样，你抄哪一把？拉一杀就亮着。可是为什么2比7啊？这就是有点奇怪的部分，知道吗？因为我们有一个打出确诊的。然后有个打到确诊的，太夸张喽！对面的 KTA 平均有1只3小0.1的部分，没中，好，结束补我一下，麻烦。这样。你为啥要走那么近？不是你不是按一下就可以了吗？然后这血量也要血量，好像是。那边固定一只高明针。好捡，哎，完了我没有奶哦。我看起来像戴夫吗？啊？我看起来他妈像。有了没了？哎，扁他，送他，回去送他，太贵啦！哎，中间侧脑啊！没事，别急。慢慢来，还有机会。你这个有点慢过头了，你不要急，不能叫你吃完。哦，不是叫你不要急，好像有点太慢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慢到底。等一下，对啦，叫你不要急没错啊，可是你有点轻松过头了。没办法，他确诊，对他确诊，绝对是因为确诊，懂吗？不是，温水真好喝。你怎么不喝那个红糖水？你不是月经吗？啊，你这时候不是要说，你知道你现在在说什么？你要不要听看你现在讲话有多壮烈？我觉得你现在讲话非常惨。哎呀，这时候就是拿一把小手枪就可以解决的事情。哎呀，拜托，就交给你啊！呀，哎不，交给你。那把小手枪，我们这个大跑过来，直接狠狠的跳2下，然后要不好别人。哦，他怎么他收2只？我干，双门有一只他怎么？哎，不是黄石龙，
不是，这怎么打啊？我开你啦！这应该不是天明问题啊，右边。一枪他，一枪他，哎，差一点，不是你说卡墙。干，你这很烂的，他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确诊路死，白痴哦，计划被打破了，哭是不是啊？对啊，不行啊，那陈建国一直，哎，我觉得这个强度好像不太符合标准啊。陈建国会帮他看侧脑啊，不行啊。我们要先打过陈建国再说啊。哎呀，这时候我们就随便走就对了啦，拜托，随便走给你啦，拜托，我们那个有战术的，我跟你讲，怎么打都不会赢，我跟你讲，怎么打都会是输的。这时候我们就丢一个在这 ，OK， 好，哦 ，Running away，OK， 没人帮我打，好啦，我跟你讲，都光了我打都会是输的，好，我跟你讲，拜托，我以为人要帮我打清线，原来没有人，因为人都倒了，都没了。都没了。拜托，早就讲过了。看一下刀，休闲一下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出来。把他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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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。我一定检举啊！我一定检举啊！他打我2巴头，我一定他妈检举啊！到底三小啊？咚咚咚咚咚咚。我一定检举。对面那个冰淇淋，我跟你讲，我一定他妈的，等到他账号被封之前，我一定每天检举一次啊！笑他打我2巴头，哎，是不是有点夸张啊？打我2巴头是这样，他的那个什么，他的乐透头号奖他妈的也可以中10次，而且他妈他还拿奥丁，这是最扯的。我一定检举，一定检举。 100%，3个字定开始，你要看不死不休。你要看哪里？我要看中路，管道不用啊，管道有那个，管道有那个懒觉啦。对啊，哦，你加强了 ，OK， 好。有人飞进来了，冲进来。黄生病了啊？没有啊，我只是打喷嚏而已啊。哎呀，其实有时候我们要理解一个人的极限到底可以做到什么事情，就像这样子哦，然后这样 ，OK， 没人。哦，这边其实我们要理解一个，脚步声也太大了吧？我们也是很有自信。哦。 你在哪？在这啊在我们家。 fuck。 嘿嘿，What you gonna do? What you gonna do? 啊 ，What you gonna do? 啊 ，What you gonna do? 好 nice，啊，是屁股啊！ What you gonna 我 do? 们讲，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。赢了，游戏输了，但心态赢了。妈的，我他妈一直在搞耍。我们可以那个，我们可以 FF 了。哎，我们可以 FF 啊 FF，数一下的，数一下的。打到了，你笑死！真是有够好笑哎，杀死一只笑成这样。没有啊，就很爽啊。没有，还不是我他的你们引开有没有？帮你们引开注意力。哎，你们管道要有一个人看哦，让我屁眼会出事。管道自己加油，中路是我看的，中路我负责啊。中路死了我就是战犯。A 点哦，那好像有另一个战犯。 ，A 点有什么声音啊？一个，我不知道是几个人。拜拜。对不起呀。 3、2、1。人家国后面，nice。可惜的是没中啊。后面收到我来。哎，鸡巴啊，鸡巴这边，鸡巴。
先过，可能。他你右边哦，哎呀那边。 2发我都投哎，什么鬼？哎呀，不看屁眼的，真是，哎呦，先听你再说。有把重炮观赏一下，观赏。给他一发吧，该给他一发了吧？哇，哎呀，这要怎么给他一把啊？拜托。102那个微步铲，然后那个射服打50。转点，nice，一换一。转点，我不死，是打50啊。只打50你也说得出口，你这还叫确诊吗？白痴哦！那神圣就只一发子弹，我只打中一发肉。啊，你要给他一发头啊！你知道一发头就是3倍伤害吗？今年是3倍卷，你懂不懂？懂吗？你知道什么叫干话？打圣脑。你知道什么叫干话吗？这就叫干话，你懂吗？Hello， I'm Miss Nephew。跟持枪速度有多快？哎呦呀！Miss Nephew，20， This is 切枪速度太快了。哦，一个有吸食味机，一个没有。你的鬼妹给我好不好？你的鬼妹。我见你刚才对陈建国开几枪啊？你要捡走啊！我不知道，我跟他走我拿144，你给他开几枪？我有 MSG 啊！我打到鬼妹，我打他13。我知道，因为我打144啊。重点是你打他几枪1枪，3枪，3枪。啊！帮我开直播！救命啊！哦，有在穿。帮我开直播！三小怎么有那个啊？有摄影机啊！哦，那是你的。我以为那是他的。你说半线吗？没有，我说那个啊，我说那个烟啦。哦。迪亚哥，好了啦，二哥，哈哈，7发。哦，你们怎么输的？好了啦，不是，二哥、椅子哥、迪亚哥，好了啦，拜托，包下车。哎呦，好啦，结束。然后我们就是往后面走，然后看到我们这边，别天魔后卡有吗？等呢 ，OK， 之后我们就是不需要太过拘谨，这时候就是看到人别一个。等呢，新加坡。起来！新加坡，你该拿20比较容易。该拿2，对。不是你们不要死那么快啊！迪亚哥，对不起啦，我不对枪。不是我上的。怎么有一个人打得比确诊的还低啊？而且低很多。确诊了，不要追上来。不是，人家说确诊了打得还比你好。确诊不要追上来，到时候是赢牌吗？搞今天这没说干太久没打。你真的是赢牌吗？我说2天以上没打，那就变成这样子了。啊！一个是死斗玩家嘞，大哥，有一个人是死斗玩家，打得比你好。又在穿。Better than you。干为什么？别探，你别探，你有耐心，不要探，通明，别，我会处理他，相信我，你相信我，你退后就对了。哦，他，他过点哦，他过点哦。靠腰啊，他给我抖射。B 点进啊！你怎么了？你网络卡掉了是不是？还是你是那个无线滑鼠没电？
先滑鼠没电。那看起来只能是网络打无线滑鼠没电，你知道吗？这样，不，我跟你讲，这是耳机线的那个问题。我听你解释。我听你解释，给你狡辩的机会。这真的是耳机线的问题呀！你的耳机线有多长？你的耳机线是塞满你的桌面，塞满你的桌上，然后直接让你甩枪的地方少一个空档。啊， OK， 这个理由我接受。是我把那我觉得个线只要动到那个线动到一下，我就会卡一下。那你可以把线放下去啊。我放了，我把就放地板上。哎呀，那也没有办法啦。你妈的，我要前推啊，大哥！听不到。大哥，不要往前推呀，大哥！哎呀好啦，我 ，Why you so poor？ 哎呀，Why you like this？ 你可以射一根箭吗？射一根流箭。这边哦，中路有人哦。那可能从后面推进去，对他在这里，他在这里哦，自己加油，屁眼有人，骗一只。我把是太好棒哎！不是这里，他有点错。还敢高兴啊？我才刚回头而已，然后管道哎，不是你他妈的！好啦，我走继续太快了。这全部是蛋。结束啊，直接冲进去啊！我跟你讲，直接勇往直前，不用怕了。没有，你那个电线在他手，你先杀一只。是吧？嗯。